小鸭子一出生就被同门师兄相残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男子实在看不下去，就将这只小鸭子给带回家了。小鸭子命运的齿轮在这一刻也开始随之转动。到家后，男人将小鸭子放在了临时搭建的小屋里，为它准备的食物它也不吃，为它准备的饮用水它也不喝。小鸭子虚弱的身体似乎非常糟糕，男人贴心地将它攥在手心，并以这种方式给予它温暖。小鸭子的情况久久没有好转，男子迅速将它放在了口袋里，在男子的口袋里得到片刻休息后，小鸭子才转危为安。看到小鸭子安然无恙，男人的内心乐开了花，可能是刚出生的原因，小鸭子才有点萎靡不振。男子又贴心地将它放在阳光下晒太阳，并对小鸭子献上了自己的初吻。感受到温暖的小鸭子开心地嘎嘎直叫。紧接着男子为它准备了满满一大盆饲料，它吃得老香了。担心它没有吃饱，男子还贴心地为了它半勺稀饭。吃饱喝足后，男子的妻子还带着他一起玩了小游戏。短暂的接触过后，小鸭子便赖上了妻子，妻子将它放在怀中，还悄悄地投喂了它许多零食。调皮的小鸭子躲在茶杯里，与女子做起了躲猫猫游戏。玩累了，它躲在妻子的大衣里就想睡觉。妻子将它放在水池里洗澡，它待在水池里玩得可开心了。小鸭子哪里会知道睡觉前还要洗澡啊？早知道人间那么繁琐，它就不来人间了。1个月后，它开始变得越来越粘人，如果不理它，它就会一直啄你的衣服。更离谱的是，你无论走到哪里，它都会在后面一直跟着，就像跟屁虫一样。2个月的时间，这只小鸭子就长到了328克。看到自己在一天天长大，小鸭子也开心地飞舞着它那小翅膀。在妻子的精心呵护下，小鸭子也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茁壮成长，粘人成了它的习惯，贪玩成了它的日常。小鸭子如今这么贪玩，也全都是男子的妻子给惯的。这不转身的功夫，又在给小鸭子化妆，并且还给它戴上了粉色的围裙，还有黄色的兔子帽。更离谱的是，女子居然把自己的婚戒给戴在了小鸭子的脚上。看得出来，妻子是真的很喜欢它，以至于妻子每一次出门都会牵着它一起溜达。溜达累了，小鸭子就会躺在地上休息，妻子也会拿出早已为它准备好的零食。有趣的是，这只小鸭子想吃什么，它自己居然会选择食物。对于它的聪明，妻子礼貌地送上了一颗红心，可它似乎并不喜欢，必定它只喜欢待在水里游泳。它到底是一只什么呀？怎么这么有个性呢？如今这只曾险些夭折的小鸭子，早已成为这个家庭里被爱包裹的小宝贝，用它的粘人、贪玩和聪明，续写着与这对夫妻的温暖日常。